时候啊，听见那脖子呼呼呼那些，会那啥。因为就像刚刚我这种搁在睡着时候，听着他的呼吸的时候就声音比较大嘛，呼呼呼嘛。所以在他睡觉的时候，因为这个娃娃个子高，在他睡觉的时候，在他的肩部垫一个东西，要不然的话，有的时候估计是会听着这呼噜呼噜的响声。这两天天气干燥起来了吧，把那个给他们润肤的该用起来。